这一段是讲阿弥陀佛教学的成就啊，你老师教导学生，学生有没有成就？学生有成就，你教学成功了。你教的再好，教的时间再长，如果学生没有成就，你的教学失败了。成败是以这个来论的啊，所以道场也是以这个标准来论胜利。啊，你这个道场属胜，胜在哪里呢？你这个道场里的确确实实有念佛往生的人，有开悟的人，有正果的人，哦，这个道场殊胜啊，不在乎人多少啊。觉明妙行菩萨的道场十二个人，第一殊胜。什么叫第一殊胜呢？十二个人都往生了，这个道场念一辈子佛，一个都不能往生，只跟阿弥陀佛极乐世界结个法缘而已啊，不能算成就啊。讲师标榜讲经弘法的，这里面有多少人开悟了？那是他的成就啊！一个开悟的都没有，没有成就啊！我们要知道什么叫做标准啊？念佛堂有多少人得一心的，有多少人功夫成片的啊？功夫成片就是成就了啊。那我们要问参禅为什么不能明心见性，念佛为什么功夫不能成片，学教为什么不能大开圆解，根本的毛病就是三个字，放不下了。所以我们自己要常常反省，我们哪一桩放下了？名闻利养五欲六尘啊，贪嗔痴慢自私自利，没有一桩放下了。我常常劝导同修啊，这十六个字啊，没放下了啊，没放下怎么能成就呢？啊，这是我们的病根，这是我们的根本的障碍，我们要有能力觉察到啊，常常能够觉察啊，很不容易放，但是一定要放下啊。这个我也常说啊，啊，这些事情一年比一年淡薄，一月比一月淡薄，这个很重要啊。淡薄就是慢慢的放啊，啊，一下放那是不可能，你不是那个根性啊，这个东西学不来，慢慢放啊，看淡一点，不要太认真啊，不要过分的分别，不要过分的执着，常常学着恒顺众生随喜功德，这个好啊。不要坚持自己的成见执着，这是最糟糕的。